大历史系教授批抗日神剧，无视民族苦难，宣扬阿 Q 精神。日本侵华决策史料丛编座谈会上，北京大学历史系教授宋成有批以东风破为代表的抗日神剧，这么打仗的话，抗日战争能用八年吗？这种神剧是把民族的苦难当娱乐来对待，宣扬阿 Q 精神，表现出精神的麻痹，靠这个将来能打赢战争吗？ CCTV 八播放的东风破央视收视率还不错，但是不能掩盖这是一部抗日神剧。为什么有这样多的抗日神剧？很简单，广电让审核过的，这个题材很安全，就这一个原因。广电亡我民族之心不死，为了博取利益，不顾历史的真实，大肆渲染，胡编乱造，一点责任感没有。没文化的编导，电视人的悲哀。只要每一个有良知的电视人不去参演这种东西，哪来的产出呢？呼吁每一个有良知的艺术创造者抵制这种低俗的东西。历史在这些人眼里算个屁，有钱赚就行。源头在广电天下攘攘，皆为利往，没有一个好的价值观，何来的民族复兴？媒体整天喊着日本又已篡改历史啥的，咋就不看看国内这些抗日神剧是个什么德行？抗日战争的主战场哪里？一同学答道，横店历史现实就是苦难了，所有的挣扎反抗浴血奋战才是应该铭记的，真的是无语。